有没有卡滞的现象？今天这台车客户反映在行驶过程中底盘嗡嗡的异响，像开飞机一样。经过我们检查，这个声音就是前差速器发出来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异响的原因。看这个差速器里面的轴承磨损也太严重了，直接被磨得坑坑洼洼的。看，上面的钢碗也是，已经磨起了很深的凹槽。考虑到车子已经30多万公里了，我们建议车主直接更换总成。但是大哥说今年的钱太难挣了，有没有省钱的解决方案？于是我们决定单独更换一下里面这些损坏的轴承，给大哥省点钱。更换之前呢，我们先把这些全部清洗干净。来，开里面钢碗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加热一下。加热以后呢，这个钢碗就很好取下来了。这个是不带垫片的，这个是里面有一个垫片，一定要注意。现在开始安装新的轴承。压这个轴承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千万不能压到外面的滚针。在装这个钢碗的时候呢，垫片一定要记得放上。全部换完，现在开始组装。轴承上记得给它来点润滑油，避免上车的时候出现干磨的情况。标圈上也是一样的。现在紧完螺丝，我们手动转一下，它要非常的丝滑。最后再把最长的这根插进去，这个差速器就算组装完成了。连续奋战了几个小时，战斗力明显下降，现在补充一点能量，接着干。一个人也要轻松拿捏它。我太难了。现在这个差速器我们就安装完成了，声音也一切正常。接下来试一下车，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就可以交车了。Nice。